各位线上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杨文吉。在修行的道路，那时候我的想法只有一个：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。刚好我到那个什么，我会分到明心班，心想说一定会见性成佛。可是，在这个天体之前，因为我怎么会进到这个地方呢？因为那时候我的那个什么，帮我太太做家事。做家事，在洗碗筷的时候，或者是洗锅子的时候，我的背都挤不起来。更严重的是，我坐在椅子上面，要站起来的时候，我就好像老阿公一样，整个背好像都伸不直，就非常的疼痛，要慢慢的，要一段时间才能够伸直。可是就这样子一个因缘机会之下，我把这个状况告诉我，就是一些朋友，有他们有没有什么偏方啦、或者是什么方法，能够把我的那个什么背治好？啊，那时候我一个朋友说，啊，你就去禅定就好啦。那我想说，喂，我也没有任何的邪念，没有任何的恶想，我就去禅定。可是那时候我每天禅定的时间就是15分钟到30分钟，这样很持续的禅定三个月之后，觉得我的背好像比较不痛了，变好了。那我就持续的这样继续的去禅定下去。那时候我都在家，还没到那个明心禅。我在家里面就有持续的每天持续禅定15分钟到30分钟，那我的太太因缘智慧之下来明心禅，她每次那个早认亲的那个早来明心禅禅定学习佛法，遇见的大师，告诉她，她每次来那个早来明心禅上课的时候，就看到一下课看到我在家里面禅定。他就说：“我们大师说的，你的15分到30分无效。我们大师讲爱一炷香加五毫。”我讲那时候我心想：“你搞阿骗！15分钟到30分钟，我们的双脚就已经非常的麻木了，怎么可能一炷香可以做到呢？”我说：“你来做给我看。”然后真的，我们大师，我们那时候我就半信半疑，我也没有理他。继续这样子，每天的就是持续的禅定15分钟到30分钟。他依然每天回去，一看到我在那边禅定的时候，就告诉我说：“我大师讲的啦，你也绝对不好啦，爱一炷香啦。”那时候我就想说：“你搞我骗，一定要一炷香。”然后那时候我就跟着他来到明心那个什么，到因缘机会之下也是。到明心禅的时候，我觉得奇怪，不是单单只有那个禅定而已嘞，还有做那个什么，我们的动禅，就是练习我们的气功，把我们的那个气人升华起来，然后再来禅定。那时候刚开始的时候，那个气功，我是觉得哦，气功好难哦，怎么那么多招式，而且做起来到底有没有效？可是我觉得说，不管有没有效，我每次做动禅之后，我的全身就会发热，就是满身汗，觉得好舒服哦。然后去禅定的时候，又觉得说，整个人很轻松。从那个15分钟一直现在，我能够禅定到90分钟，甚至于一炷香以上。这是我来明心禅之后最大的收获。那我们那个什么，我们的上课，我能够认同这里，就是因为他的那个什么，我们来这里上课，就是我们把动禅这样做完之后，跟我们全身汗，然后我们再去很把我们的气能提升之后，再去做禅定，去禅定完之后下坐之后，又有大师的佛法，还有师兄姐的佛法分享，那我们更加的精进。那我是觉得这个地方那比这个地方更好的呢，大家可以来这边看看，可以来那个试看看，就是我们从加强我们就是从我们的动功跟我们的那个禅定，
然后再来，当我们在定了之后，再来修习佛法，让我们的人生更加的道路上更加的顺利圆满。谢谢各位。